大家好，我是 W， 欢迎收看电影随便聊。摩比斯终极最新预告，打造颓废暗黑系反英雄，拖了好久，终于这次应该不会再把不延后了吧？精彩预告分析第三弹，最终反派竟然的发现，有可能摩比斯跟加菲猫、小蜘蛛竟是同一个宇宙吗？哦，对了，关于更多这部电影的介绍，我这里有其他的预告分析说明，有兴趣的人可由右上角的连结过去哦。大概可以说，因为可恩娜的缘故，这部《摩比斯》应该是被延期最夸张的一部了吧？原本应该是在某多写蜘蛛之前，但后发先至，就连蜘蛛人无家日都超车了《摩比斯》。现在真的是要准备好要上映了吗？就当作真的要上了，竟然是4月1日。希望不是在糊弄大家的愚人节玩笑喽。然后在看过了蜘蛛人无家日之后，大家应该知道的，索尼跟 Marvel 把蜘蛛人相关从过去一代、二代到荷兰弟小蜘蛛都串联起来了，所以呢，轮到了这部先发后制的摩比斯，是不是会再由这边往后连接出什么惊喜的发展？什么更令人期待的一个观察重点？摩比斯跟加菲猫、小蜘蛛有可能会是同一个宇宙吗？而随着这一支被标下了最后总结预告 ，WG 要来再帮大家整理一下，看电影之前有什么重点需要来了解、注意的呢？在前面 W 有提过了，摩比斯最早出现是在1971年 Marvel The Amazing Spider-Man 的第101集。在最开始，摩比斯是躲在一艘船上，但后来发生了一连串的事故，被船员发现。而这边这段就有类似当初漫画那样的情境，看到了就在这支终极预告的一开始。在这一艘货轮里面十分危机的情势，上面的船员纷纷是遭到了不明怪物的突袭。就在大家开枪的瞬间，便是受到了对方攻击。也可以想象得到，这边最后的结果应该相当惨烈，八九不离十，应该会是一个全部被灭团的结果吧。也当然了，他们遇到的这个不明怪物不是别人，其实就是这部片的主角摩比斯，由杰瑞德雷托饰演的麦克摩比斯。这边就是摩比斯第一次变身伪吸血鬼的情形，然后推测呢，这边被杀害船员应该也绝非善类。Michael, what have you done? I was trying to help people.再简单回顾一下，前面预告就看过了，剧情会带出摩比斯小时候情境，包括麦克患有罕见致命血液疾病而行动不便，受到其他同侪的霸凌，但其实是极为聪明。而也因为自己本身不幸的遭遇，这一位预告中看起来阴沉的天才少年，把心力放在要来找出方法治疗他的血液疾病，试着造福帮助其他人，希望可以治疗同样罹患像他这样的其他小朋友。所以说，由这些前提状况可以知道麦克的本性其实是善良的，本意也是良善的，但意外往往总是发生在这些设想大胆的实验上。原本是想要利用吸血蝙蝠的 DNA 加上电痉挛疗法来治疗他血液疾病的，却是再一次以他自己作为人体试验的过程，还是发生了意外，也是从此大大改变了摩比斯啊。This could be my last chance.You can buckle me up. Yeah.在前面 Sony 公布过另一支长达3分多钟电影片段，其实从中就可以知道摩比斯大闹货轮之前的状况。突然起来，这个部分是发生在山洞试验之后，并且是摩比斯发生突变刚获得超能力的那段，应该就是在山洞试验之后的回程上，他们搭乘了这一艘货轮。在一开始，在还没产生明显的效果之前，安卓雅霍纳饰演马蒂娜麦克女朋友未婚妻，看到了马蒂娜先是在船舱里面帮摩比斯安顿下来，而麦克他们试验或许是偷偷进行非法的，因此这批船员不但是用枪自重，一度还有人跑下来对马蒂娜态度不友善。然后没想到可怕的事情也随后再次发生了。
终究船上的船员全都不是摩比斯的对手啦，而这支三分多钟电影片段最后也看到了摩比斯应该是灭团了所有的船员，因此才会有前面另外有预告所看到的泰瑞斯·吉布森饰演塞门·史特劳德 FBI 的特工。一段在讯问麦克的对话中是提到了麦克后来是在一艘被冲刷到长岛货柜船上被发现，而看起来摩比斯他的试验算是有成功的，只不过呢副作用就是会变成伪吸血鬼状态，意思是另外用科学方式导致了转变，拥有了传说吸血鬼的能力变得嗜血，但其实还是并不能算真正的吸血鬼。然后麦克一度失去意识一段时间，接着再醒来就看到脸部恢复正常，手指指甲也变短了，即使在吸血鬼的形态消退之后看起来超棒的，不但麦克原本残疾的问题有解决了，甚至是变得非常结实健壮，八块腹肌都跑出来咯。I have powers that can only be described as superhuman. But there's a cost. Now, I face a choice to hunt.在这次终极预告里面可以看到了摩比斯其实有其良善的一面的，像是即使在试验之中获得超能力，因为这样所付出的代价包括猎杀嗜血，在展现超能力时会失控，会反映出凶残兽性一面，但相对的在某些情境之下似乎摩比斯偏向使用血袋的血来取代杀戮，所以大概也可以知道会是一种天人交战的局势，摩比斯极力想办法要来克服邪恶嗜血的黑暗面。然后对比的摩比斯反派当然就另有其人，在某些画面上看起来会很像是摩比斯下手的，不过仔细推断起来应该不是，麦特史密斯所饰演的角色反而才是嫌疑最大的。 And consume blood or die. You will have monsters within us. It's up to us to control it.除了是女朋友未婚妻的马蒂娜之外，还有杰瑞德·哈雷斯饰演的尼可拉斯，就在这样受到强大力量血腥杀戮的诱惑之下，这一位麦克导师引导了麦克说到了每个人心中都有怪物，全凭自己去控制压抑住，或许就是他们两股力量支持了麦克坚持下去的。而说到了超能力，包括力大无穷、敏捷速度、瞬间移动时出现了紫黑色烟雾的特效，感应能力即使闭上眼睛也可接到丢过来的苹果，然后还有像蝙蝠那样的回声定位能力，利用了发出的超声波后在折回的波来定位，可以像是在漆黑看不到的环境中提供了辅助，类似有看到环境物体的效果，甚至还看到了可以顶着气流在滑翔，就看到在一段地铁里有月台上一跃而下，更是飘了起来，并在隧道之中开始自由滑翔。 What if I can't? Michael MorbiusYou've been given a gift. Not exactly.麦克基顿饰演的亚德里安·图姆斯 AKA 秃鹰跟荷兰弟小蜘蛛交手过，原本应该是在 MCU 出现在蜘蛛人返校日里的反派角色，令人好奇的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部摩比斯里面呢？就在看完了蜘蛛人无家日之后，除了可能是多重宇宙的错乱被拉过来之外，也多了很多想象空间，是否还有其他的可能性呢？首先有没有可能麦克基顿饰演的不同宇宙另一个亚德里安呢？就像是《号角日报》的总编辑 J. 乔纳·詹姆森不同宇宙，但都是由 J.K. 西蒙斯饰演的那种模式。然后是不是有可能前面一直以为猛毒摩比斯是另一个宇宙的，但他们其实是跟加菲猫、小蜘蛛同一个宇宙呢？ But the cure. It's a curse. Michael.可以知道的，在无家日的串联之下，第一已经确认了有多重宇宙，而且不只是 MCU， 包括 Sony 之前的一代、二代，就连动画，广义来说，各种蜘蛛人都可放进整个大框架了。那换个角度想，前面预告看过有蜘蛛人壁画，相同类似的二代蜘蛛人里面奥斯本 logo 出现，有没有可能猛毒摩比斯他们的所在其实就是跟加菲猫、小蜘蛛是同一个宇宙呢？第二，如果是
事的话，将会是一个不错的局面，像荷兰弟小蜘蛛可以继续是以 MCU 为发展重心，然后这边则是把加菲猫小蜘蛛拉回来大荧幕。母猪摩比斯他们的宇宙也有一个蜘蛛人了，毕竟如果是以三部曲来看的话， Sony 算还欠了安德鲁加菲尔德惊奇蜘蛛人第三集，甚至如果后面邪恶六人组要正式集结，除了是围攻这边加菲猫小蜘蛛之外，或大把其他两个字拉进来再一次合作也是很不错，是不是呢？如果这样的安排，不知大家买不买单呢？ Time to let go of what you used to be. Discover who you're meant to be. All our lives we've lived with death. Why shouldn't they know what it feels like for a change?其实不管麦克基顿在这边怎么样的角色情境，即使看到预告陆续好像有不少镜头，一度摩比斯被抓逃狱似乎都看到他，不过推想应该都还是以插花客串比重居多吧。这部对手还是跟摩比斯从小同病相怜的这一位，原本以为麦特史密斯饰演的是卢提斯克朗 AK Hunger 饥饿，但目前看起来并不是哦，虽然类似但公布资料看起来应该是叫米洛。可以看到了，从小跟麦克患有同样的疾病，也一样是遭受到了其他人霸凌，但这边还不知为什么后来变得跟麦克一样，是获得了伪吸血鬼超能力，但却是更大胆邪恶，虽然预告都没清楚，直接看到米洛变身杀人。不过对比了麦克这一位昔日的好朋友，有极大可能就是这部里面要面对的强大对手啦。 Just accept who you are. The bad guy.Holy water.在预告最后面，就连圣水都搬出来了。对假吸血鬼的摩比斯会有效吗？由厄尔马德里加尔饰演的阿尔韦托，也是 FBI 特工赛门的搭档，还提到的电影《The Last Boys》1987年的出野少年组，就是一部蛮经典吸血鬼青少年主题的电影。不知大家会觉得这部是有点饥饿吗？观察的剧情主轴来说，应该会是摩比斯起源故事，麦克对上昔日的兄弟好朋友米洛，最终对。绝是两只伪吸血鬼大战，这是可预期的。然后由麦克基顿在这边插花，后续带出来，连带了种种背后多重宇宙可能带来怎么样的影响，或许这才真的是影迷粉丝们需要特别关注一下的。尤其这部《摩比斯》主场景也是在纽约大苹果，更引人遐想，是不是可能在此连接到小蜘蛛呢？会是以加菲猫小蜘蛛来肩负起 Sony 蜘蛛人宇宙，还是会有其他另外的安排呢？在经历的无家日一直否认的窘境，想必再拿去问安德鲁加菲尔德应该是蛮尴尬的，所以还是要来持续关注这部摩比斯才知道。大概就这样，还有什么意见看法呢？欢迎在底下留言，大家一起来讨论摩比斯哦。 Really? Yeah. You ever see Lost Boys? Story of my life.以上就是我的介绍，如果觉得不错，可以在下面帮我按个赞。如果喜欢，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有什么想法，大家也可以一起来讨论电影哦。那就先这样咯，拜。